是的，主播，从画面上可以看到，教练带着学员从飞机上一跃而下。不过镜头拉近一看，在教练前方比出大拇指的是一位满头白发的老奶奶。根据外媒的报道，她已经高龄104岁了，这一跳创下了新世界纪录。 It was wonderful. It was a nice, peaceful, and I had to keep myself awake so I could see the scenery. 这位老奶奶，她来自美国芝加哥。这趟飞行渴望打破2022年的金氏世界纪录，成为完成高空跳伞最高龄的纪录保持人。老奶奶的勇敢模样很难想象，上飞机的时候她还需要辅助器还有旁人搀扶。这一次飞上了4000公尺的高空，不仅渴望破纪录，也一圆她的飞行梦。以上就是我们掌握到的消息，主播。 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